别人拉屎还脱别人裤子，真不要脸！大家的，别哭了。你看，好在咱们得到官印了。马少飞，怎么办呀？你快想想办法呀！这怎么办呢？我哪办过这事儿啊？我也没办法呀。你一定要想想办法，我快撑不住了。这个裤子好像不结实。小少爷。有办法了，我努一下，撒手。啊！不是你撒手，是我撒手。小心点，小心点。混账！您骂我干嘛呀？这不就是您要的那个官印吗？是我要的官印，但是你看看都变什么样了！哎呦，哎呀，这意外啊，真是意外，纯属意外。哎呦，真不好意思了，师傅，一不小心给砍坏了。是你砍的？就算是我吧。可是师傅，这字儿坏了，可这印还完好损呢。官印上的图文已经无法辨识了，对我来说，只不过是块废铁。师傅，那我那个排2文银的赏钱，还敢提赏银？毁了官印，拿命来赔！除非你给我一个满意的理由。理由？我哪有理由啊？我的剑很快。你不会感觉到痛苦的。别！师傅，你不能杀我呀！一日师徒百日恩呐，再加上您徒弟我是那么可爱，对您又是那么孝敬，您不能杀我呀！不能杀我！我爷爷的官印和我屁股上的烙痕一样，要看就看我的屁股吧。我有理由了，师傅。我这个理由，您一定满意。说，官印虽然被毁了，可是我知道有一个孩子，他屁股上的烙痕跟这个官印上的图文那是一模一样啊！什么？您要是杀了我，那您就永远都找不到那孩子的下落。那孩子是谁？我也不知道。哎，但是师傅，只有我能认得他呀。只有我能帮你把这个孩子给找出来。你说的可是真的？千真万确。师傅，我就是吃了雄心豹子胆，我也不敢骗您呢。师傅，您就算给我一个将功补过的机会吧，好不好？一定让你满意。好，我再给你7天的时间，要是找不到孩子，拿头来换。好。有消息，到客栈找我。让开！让开！好，国主千岁，千岁。平身。谢9千岁。如真啊，本座一到江南，你就为本座献上这么大的一份礼，
不但为本座造了一座这么大的生祠，而且还把本座的雕像雕刻得惟妙惟肖。哎呀，只可惜呀，本座只是个人，不是神呐。骑兵9000岁，在卑职的心目当中，您就是神，所以卑职造了这座生祠，还一知会了江南各州、各府、各县的巡抚、知州、县令，为您建造生祠，供天下百姓膜拜。如真啊，你可真有心呐！这是卑职的真情实意。可惜呀，空有生祠，却不见祭品呐。卑职已经准备好了生礼，作为9000岁的祭品。哦，献祭，起！好啊，好，是东林党人贡献成的脑袋。哎呀，这个贡品太有意思了，本座喜欢，本座喜欢。别动！给我让开！9000岁，谁敢动一动，老子就让是阉狗，人头落地！放我们走！都给我退下！退下！反贼，放了我义父。红影，叶红影，神机营杀手。放了我义父，我给你留条活路。你当我是3岁小孩？笑话！放了他，那我的弟兄们就只有死路一条了。你要怎样才相信？哼，除非你自断双臂。怎么？怕了吧？只要你断了双臂，我才相信可以活着离开这里。要不然，我就让这老贼给我陪葬垫背。考虑清楚了，赶紧决定啊！不用考虑，我答应自断双臂。那就快动手啊！老子可没那么多耐心。红影，红影哥哥，我不许你断了双臂。让开！我说不行就是不行，我们还可以想其他的办法。我叫你让开！别的事情我都可以听你的，就是自断双臂不可以。你们俩吵够了没有？老子可没有那么多耐性。贴出来了。哎呀，今天多悬！幸亏我抓住了悬崖上那个树藤，要不然咱俩全摔死了。哎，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就叫吉人自有天相，大难不死必有后福。我爷爷是个好人，老天一定不会让我爷爷绝了后，会保佑我的。对，这次你是沾了我的光，你得感谢我。我一直沾你的光。哎，小少爷，你看，那么多人干什么呢？对啊，咱们也过去看看。啊，走。让一让，让一让，让一下啊！哎，那小子有点像你。